比较可惜，在这资格赛就止步了。可今年南部的希望就是高运工上。哦，南部的高运工今年还算不错、啊。哦，陈玉翰头头飞起来，双手砸进篮筐。刚才陈玉翰这球在空中还 double crunch， 停了一拍。好、哦，这个过去我们的林家宏教。想要看到更多富邦人寿 UBA 的赛事，赶快订阅 SSU TV 哦。